这。他阵亡了，他阵亡了。手举起来啊！你怎样了？你死了，你还跑过来？嗯，白痴啊！但都是阳光，看不到。在哪里啊？在那个最大的那个有没有？之前吧？看不到。那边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是吧？嗯，蹲在那里，你从那边看得到？有没有？有个头，这里啊。正前方。正前方。正前方木板2只。干掉一个。嗯，一个，还有一个。还有一个。嗯。小东西跟我们讲说方位啊。跟你们讲。
都在小黑房啊，都在小黑房。有啊。有。猫哥，你前面有3个哦。你不要啊，你过去会死掉。
没有打到你吗？没有。哇，死光了！子弹打完了。